再说一遍，最后一遍，洗衣机上面的这个功能它不是摆设。那些上门拆卸清洗洗衣机的人最怕的就是有人问这个功能。不论你是上翻盖还是这种侧翻盖的滚筒洗衣机，这个功能基本上都有，只是叫法不一样，有的叫筒自洁，有的叫筒清洁，还有的叫筒洗烘，反正都是让你自行清理内桶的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。如果看拍的那些夸张的清洗洗衣机的方法，是不是每次咱们清洗洗衣机就必须要花200-300块钱把人请到家里来，然后把洗衣机拆得大卸八块才能清理干净？当然不是。如果是那样的话，各个品牌的洗衣机厂商它设计这个功能，那是不是蠢多余了？洗衣机用久了，你把头伸到桶跟前，能闻到一股很特殊的味道吧？从来没有用过筒自洁这个功能清洗过洗衣机的朋友，在洗白 T 恤、白衣服的时候，上面会有一些黑渣渣、细小的杂质，都是因为这些个窟窿眼缝隙里面的各种堆积和沉积的脏东西。衣服上的毛毛絮絮、头发呀，甚至你上次洗衣服口袋里没有掏干净的东西，都存在这个里面了。杂质和气味就是从这些个孔里边出来的，好多因素还跟这个筒圈有关系。洗衣服这里边有很多水滤不干，而且时间长了你会发现这里面竟然还能滤下来泥，质量不好的胶圈甚至会发霉有味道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这里边它不能及时清理，很多人不知道这个地方要定时清理。有些人可能是用了几年的洗衣机，竟然里面一次都没有动过。你想把洗衣机这个内桶清洗干净，不是去倒什么洗衣液，也不要去搞什么偏方，什么白醋加可乐，那都没有用。真正有效果的，你必须添加专业的专用的桶洗剂。桶洗剂的投放你也不能投放到这里面，需要直观投放到这个桶里。现在关于桶洗剂有很多种，有的是告诉你放什么块，有的是放什么泡腾片，还有的是往这上面呲什么水。说实话，我没用过那么多形态的高科技，我只相信这个桶洗剂，按照用量撒进来之后关门，然后启动洗衣机上这个筒自洁程序。启动之后，里面这个桶洗剂它会发泡，大量的发泡，渗透到各种眼里、孔里还有窟窿里，把那些深层次的脏东西都给你泡发出来。胶圈里面的霉质和脏物，你要用专业的胶圈清洗剂。筒自洁这个功能每半个月或者1个月用一次，就往里边加了个洗剂槽。专业的清洁剂它怎么可能把洗衣机用得那么脏？卖桶洗剂的也有很多，贵的坑人，便宜的不好用。今天给大家推荐这个是大多数人都说好用的，并且用完了以后再重复购买的。需要的朋友赶紧点击视频左下角的小黄车来购买吧。好了，我是宋倩，关注我，让你购物少踩坑，不上当。